这是陆小北上次在公司给我的。这是你给我的？以后不许再皱眉头了。以后不许再皱眉头。天也黑了，时间停了，那些故事不用再说了。Oh no, oh no. 一夜长大之后的我，还有一句没说的抱歉。要说有很多的诺言没兑现，一开始的冒险没终点。这才是我想要的。我在门口等你啊，一定得来啊，只要你肯回来，你这辈子算账我都包了。哦，请别戳破丧气的脆弱，美好的经过想要你听。我不是玩了一次吗？你怎么还爱上了？我也不知道，我觉得可能就是一种直觉吧。也许会曲折，但对了，不要再打了！难道只有打架才能解决问题吗？我不是为了救你吗？啊！不要！这是什么原因啊？循环着那一段我一直收藏着，害怕睁开眼回忆就已经飞走了。哦，请别戳破丧气的脆弱，美好的经过想要你记得。迷路漂泊，也许会曲折，但有你才值得。这一切我们走过，但我竟然迷路了，在熟悉的角落。有些话还没说够，想为你唱完这一首。这些时刻